难的吗？就给他写小作文是吧？虽然说呢，哥也是个单身狗，在这个爱情方面没有办法给你教出一些经验嘛。但此时此刻此情，哥能给你吟唱一首，手机给我。不停不停地追寻，换回你的心，在无尽无尽的夜里，不停地下雨，风儿划过水面，这是谁家的女啊？这女的给你回消息了，你回一下吧。操！如果我不停不停地追寻，能否再换回